今天站出来争取是争取什么？是争取他们的生存权。因为我们上一次哈，在那个弥陀寺，他们有站出来说哈，质疑说我们如果盖这样子的收容所，是不是会打扰清修？是不是会影响我们嘉义市的美观哈？请大家可以看这边，这是我们已经发包，那目前是确定就是盖成这个样子。这个比我坦白说了哈，比我家还漂亮了哈。这个应该没有所谓的这个就是影响市容了、啊，这臂弯道它是有的啦。那包括就是说隔音的部分是三层的隔音材哈、哦。那这个地方在我们建设处这边都有资料可循，所以事实上不是说我们爱护动物，那我们就不理会就是说其他的反对声音，而是事实上真的不是这个样子，这边就是。这整个包括平面图，包括整个的架构什么的配合款，全部都是到位的状态。真的在这边祈求我们大家民众的支持，我们不要每一天都来虐待动物，那祈求弥陀寺的谅解，让我们可以每天为他们守护众生。他们目前居住的环境应该有进去的人应该都知道哈、哦，是属于这样子的状况，是在垃圾场的最角落。然后只要你们有进去过的人，应该都知道哈、哦，里面全部都是随时都是有水的，随时都是有垃圾的，因为我们在垃圾场里面最低洼处，所以。里面永远都是臭的，里面永远都是有虫的，然后里面也几乎永远都是像这样淹水状态。那也因为我们只是当初哈，只是临时架设，所以只有这么大。那也因为只有这么大，所以狗狗又超非常多的容纳下去的时候，只要有生病的像这样子，只有一条路哈，就是放到等死哈。因为我们虽然有请兽医在里面，可是连个诊疗台都没有。啊，不是市政府不编辑或者怎么样，是真的也没场地可以放所谓的诊疗台，更不要说有诊疗的行为，所以会变成像这样，只要是皮肤有问题的，通常都是紧急安的名单内。那虽然我们协会努力去救这些狗、救这些猫，可是说实在的，真的是有限啊，因为硬体真的是跟不上。大概两个礼拜前哦，我们久旱，一段时间哈、哦，那有一天突然下午下了一场不是很大的雨，结果就变成这样。蛮夸张的，我们说实在，这根本就是在虐待动物了哈。这说实在的，你们，如果是我们自己家的狗，我们家的猫怎么舍得这么做？那我们知道说，今年度哈，我们已经嘉义市政府已经争取到农委会的那个补助款是2780万，加上我们地方的自筹款配合款是695万，所以一共是3475万。这边所有的资金都已经到位，土地也已经到位，然后设计图也都规划好。然后在今年度年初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，我们嘉义市议会所有的议员也都全数支持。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可能有民众在抗议的部分哈，但是我们这边动物守护协会的理事长刚才也有说明过哈，我们现在新的这个设施它的隔音设备是非常好的，然后我们动物协会这边也会一起来维护那边的环境跟秩序。记者会之后我们马上会举办一个网路的集气活动哈，我们将用民意诉诸蒲市长，告诉蒲市长嘉义市要成为动物友善城市，嘉义市要推动零安乐，嘉义市要推动用领养代替购买，所以这群毛孩子我们需要一个更完善的环境，嘉义市不能再等，毛孩子也不能再等。这个工程本身大概三个部分计划都执行了，就是水保跟建筑设计的部分都比较顺，现在是只差杜委会这一关。那杜委会上一次刚好在开杜委会审查的时候，对刚好是议会列席算审查，所以没有来，没有办法能够参加这个。那可能当天的审查过程里面，可能也我们同仁解释比较不详细，所以有些委员就有质疑这个里面的一些东西。那这一次就是后天，我们重新再提，把那些说明再来跟我们做报告。那后天的报告就我亲自上场来做报告。那我希望做一个诉求，别别去刁命。哦，他五人，他后面我们都排名了。我们同心制造他。我想，
包括吴理事长代言，他们都会相信我也是一个爱护动物人士。这个部分大家不用质疑，我们是很决心，该做的我们继续走。那来得及的话，我如果都会我们后天难过，马上中央部门送。那这后续的那个水保跟建筑，我就会顺便把它完成。那大概在年底的时候，大概九月十月，让多一位让那个农友会从这个工程里面审定之后，他就会把工程款拨下来。那我来得及的话，年底的话好。